我开了。晚上好，我今天还特地化了个妆。Hello，等了好久，可是现在才9点多哎，并不是很晚哎，我去拿个东西。我今天为啥要想你？一点不想。眼镜没找到，所以我戴了隐形眼镜。Oh my god！不会，它这没电吧？这没电。伤心，我好伤心。晚上好，谢谢一票。对啊，我在自己的房间里面，换了个背景，这里有个那个。确实，建议大家都去买，这衣服挺好看，很显白，我很喜欢蓝色，就很显白。谢谢一票。对啊，窗帘。我这不是睡衣，我刚刚说它好看，你跟我说它是睡衣吗？重拳出击。谢谢村里讨杯红茶的999票，谢谢谢谢红茶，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谢谢。谢谢。谢谢一票，想看丢丢。我们丢丢不是，哎呦，我这个头发只要一那个画面就变黄哎。我今天把头发给洗了，然后又洗得更蓝了，有没有？没有拍照哦，因为大家都很忙，跳完了就赶紧换衣服去。谢谢一票。我就喜欢头发干燥的样子。还有公演服吗？哦，你爆胎了，嗯，那你怎么办呢？有公演啊，谢谢9票。谢谢9票，晚饭我吃的呀。今天我是这么想，这么打算，和你们一起看公演，看昨天的公演，怎么样？却是个世界枯燥的贼，不应对。看首演，这不是一样的吗？公演和昨天的是一样的，首演我看了好几遍了。找坐垫。什么声音啊？
听的袋儿，手痒，谢谢一票，看直拍，什么直拍 ？Unit 直拍吗？那 B 站里面没有啊。B 站有，谢谢一票。我领带，我昨天忘记带了，因为我们彩排的时候没怎么带领带，就排练的时候，哎，我的手怎么突然一下很痒呢？拐杖是 staff 姐姐忘记了，就是他们控台太忙了，就没有办法来得及把那个拐杖给我们。当时我说，嗯，怎么没有拐杖，都懵了。谢谢一票。谢谢巧克力。对，就是我们排练的时候，其实就是无实物表演，然后后来习惯了，其实也还好。对啊，我的领带就是搞丢了呀，不是没搞丢，是我自己忘了，我自己忘记拿了，因为我没有带领带的习惯。巧克力，谢谢1元棒。拉票我昨天已经欣赏过了，就不看了。S2。看直拍，那我先看直拍吧，我也想看直拍，但是最想哭的晚一点，噔噔噔噔的声音，嗯嗯嗯嗯嗯，终于是失去你了。哇哦，这个热门就是这个 Unit。这个吧，其实我跟你们说，这个前奏真的挺好听的，真的，但一开口就想就把人劝退了。卡吗？隔着的呼吸，家花都有，现在肯定你不觉得他这句假话，哎呦哎呦哎呦，不小心那个了。等一下，我要把这个推。他们说我看着有点凶。就是女神说，因为他们看我彩排的时候我眼神很凶，然后女神就说你首演的时候看镜头眼睛不要这么的这样，然后我说好的好的好的。
谢谢银吧。不得不说，我们这个衣服看着还挺贵的，就是做的还挺贵的。我披风破了个洞，真假的？我不知道哎。真的？那就是。这首歌好难抠，我不知道这首歌怎么抠，怎么抠？嘴角弧度弯一点。看首演，朱拉米其实我觉得还是行，我真的很喜欢。开弹幕，我看的是昨天那场的。可是我这里没有弹幕啊。哦，有了，哎，就一个，是我的这个有问题吗？哦。也算是这个开头他没有弹幕。谢谢殊荣的99票，谢谢你。我今天就是说我在。谢谢。我突然。还能即兴啊？抠还能即兴啊？那你们很有默契。山寨英文发音 ，everyone。看第一场，好吧，那就看第一场。为什么？有什么区别吗？哦，我刚刚说什么来着？就是说，这不是同一样的。哦，我刚刚看到管家说的，哇，哎呀，什么劣质音响？我上一次这种超话公告，就是在超话评论回复大家的这种活动，大概是在1年到2年。我已经完全就是说没有什么经验了，所以可能翻的有点慢，而且你知道我翻我是在确实第一场弹幕会多一点，评论那里找，不是直接在我微博下面找，你知道吗？是评论的那个选择选项那里，然后我每次就回着我说实话，没有想到就是。好像比我想象中的人稍微难一点，然后呢，就是说一下子。算了，我觉得要不我还是直接看中间那两首比较牛的。我只能每次刷新完之后发。比较牛的吧。我感觉可能已经接到刚才刷新的那个地方，然后我再滑到上面去再更新一遍，是这样的。所以其实有很多人我可能就没有看到。Sorry， 谢谢汤。第一首我觉得特别好听，我特别喜欢这首歌，后面的其实还好，那个修道危险我当时唱的时候我觉得特别的难听。修道危险，被严审欺骗，无辜的嘴脸。
我当时说，所以可能我有说妈的呀，真这么唱吗？真要这样录吗？朋他友说对，可能我就说听到谢这谢儿，谢谢一票。要不要是你看我又为了赔罪，先化了个妆，又直播了。大家知道我平时直接就是说一个大不精致的素人直播。你说哪首比较符合？Baby, let's together. 写下你试图顽抗我的防御，一步一步在你梦境。我有点油，插出去。我最讨厌别人说我油了。你是不是对油有误解？我跟你们说，我的脸上写了两个字，清爽，好吗？旁边是耳机。谢谢一票，谢谢一人吧。可以说我颜，我颜在哪？哎呀，我已经说了，我昨天领带是自己忘带了。啊，今天是不是阴霾上线？立马循环播放。就是。夸我开屏了，什么开屏？其实我当刚开始穿这衣服的时候，我特别的不自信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穿的太丑了。谢谢九票，谢谢您。哦，口袋开屏，他夸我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知道一定有人去看。对，把那个裤子但凡换成那种。林淑晴走 C 位走过来，真的有点好笑，蛮可爱的。就是说那裤子实在是有点太宽大。如果是紧腿裤的话，比如说换一个紧腿。加那种短靴，可能都会好很多。因为我感觉我看路边的人大家，其实上半身是，其实还是好看的，而且全身都是，珍妮真漂亮，整个人发光了。什么癌？你知道吗？我这次第一次，就是说在所有人心中，可能最想去听到我的声音。我也最喜欢这个。可能我平时唱歌唱的比较少，但但是我这一次是真的有在所有人心中听到我的声音。这就是我发现我们老师呢很喜欢编这个动作，嘴角弧度弯一点，哒哒哒哒。但是我是听到我自己特容易被埋没，是我自己都听不见我自己的声音，但是我真的很明显能听到他，就是有进步。
谢一下。这首歌唯一有点毛病的就是那个修道危险，别的都还行，都挺好听的。因为我已经唱歌就是比较柔，我不会使太多的那个力气，然后唱的有点虚，所以怕你一直在这样唱。你是谢谢九票，谢谢一票。对，看到自己了。谢谢九票，自带声音了。谢谢一元棒，谢谢一元棒。有小岛危险，被严审欺骗。我姑的嘴脸。我当时录这里这一段的时候，我说这个也要录吗？他说对，然后我说哦好吧，然后我就录了。他说能再大声一点吗？根本听不清。我说就是你轻声，然后还要大声一点，真的非常难。哼，谢谢应援棒。我这头发这样丑丑，我得把头发。纪念日，纪念日确实挺好听的，但是呢，我当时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觉得它歌词有点莫名其妙，就是为什么一直都是 happy happy 啊什么什么 to me， 就是 happy birthday， 就是有点奇怪，就是在十六人曲里面有一个这个。完了，大忘记。我应该写个标题，为什么我的领带会没了？没有啊，它只是融为了一体而已。好的很，谢谢酸奶品鉴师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冰傻了吧？想骗我去弄名字。危险动作，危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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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久不见，要不就是我叫危险。要不就是这部剧确实没有什么好笑的点，所以被我忘记了。谢谢小板砖的皇冠，谢谢小板砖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小板砖。我严重怀疑我那天其实发烧了。对，我现在是什么？我确实最近有点叛逆，也不是最近，就是我一直都有点叛逆。就是你越不想让我干，我就非要干。第一天叛逆，因为前天我也没睡好，然后我就在后台逆反心理，搜到了一个冰宝片，我就想。所以谢谢妈粉站起来的99票，谢谢谢谢谢谢你，谢谢你的99票。然后结果现在妈妈是每次一见。但是呢，我又会控制我自己，做人真难。他从此以后，我想着可能是因为我那天怕不怕打疫苗，为什么要怕？他看着比较好那个啥了，结果到第二天我不贴了，他依旧关着门。怎么讲？没怎么说。谢谢本云本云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一票，谢谢。拉长耳朵不拉了，你知道吗？拉长耳朵，谢谢一票。等我再拉吧，我看看我能不能拉。如果能，好奇怪哦。拉。这么敏感干什么？好敬业。我以为你要当场拉粑粑。哎。
谢谢刚刚 nice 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99票。我好像现在已经变成，已经可以直播拉粑粑了。哎呀，把口红吃掉了。谢谢刚漏了个99，漏了小 C 的。好的，谢谢小 C 的99票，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跟拿口红，拿口红，拿口红。这个口红都发白了。谢谢奶茶。蒋舒婷举了一把伞。哦，昨天去吃海底捞就是给我笑哭笑吐了。有机会我把它发出来。他还说，王毅快，要不要来我伞里？然后王毅刚过去，这个伞变成这样。谢谢木之。2325的99票，谢谢你。变成画面。谢谢，我有机会剪辑在我的 vlog 里面。我真是笑吐了，我笑的连呼吸都不通顺不了，我都觉得自己要离开这个世界，哦、真的觉得自己要死。而且你知道，谢谢9票。他这个嗓音呢，黄沙跟王毅在后面笑，然后呢，蒋舒婷又在那里叫，然后呢，我因为带了一个雨披，那个雨披在我耳边一直在呱呱呱呱，我天哪！我当时那一瞬间，我觉得我耳朵要炸了。然后我就只能展开说说、就是、这没什么好展开说说。谢谢9票。别叫啊，原来你在说别叫，我一直以为有人。对啊，我说别叫了，别叫了。我一直以为有人在说，笑死我了，笑死我了。太吵了。展开说说昨天。太吵了。嗯。真的很吓人。昨天有什么好说的吗？我昨天就是吃了饭，然后我说那我就先走了，拜拜，然后我就走了，然后就淋雨了。谢谢浪里寻花的萝卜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99票。没有什么好玩的，因为我离他们比较远，就是我就是吃完就走了。说有烫到时间，那我好像目睹了，我好像目睹了被烫瞬间。我没有目睹的，我看到了，因为王毅坐那个位置，我正他们正前方，对面。我是听到那边喊了一下，我一回头，我就发现，哎呀，阿姐好像被烫了。我跟你讲，这就是理智人。理智人当时的第一反应是什么？拿冰块。因为我记得我有一杯加了冰的。我之前手里会有啥想说的？我旁边有看到有一大袋冰块，服务员放在那里，然后我就赶紧找了一个。其实我也说的差不多了啦。包了一些冰块，就给他先敷上。就是。因为被烫肯定要拿那个冰敷那样的，很巧，不懂，还好刚当时桌子旁边刚好那有一大袋的冰块。谢谢星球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。他夸我了。说实话，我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阿星现在私下一见我，再也不会叫我好听的名字。丢丢呢？丢丢睡觉去了。不知道。就是谢谢爸爸的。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？我再也没有听到阿星在我从他嘴里边听到好听的声音。谢谢一票。想对你有威胁，你知道吗？他那天在后台，这样的关系够不够特别？小小的一件小事，就是他们在后台开始嗑瓜子，然后呢，他就在那嗑瓜子，说来家人们嗑瓜子，然后呢，谢谢一票，我们几个人就跟他一起去嗑瓜子，然后呢，我当时在化妆。今天什么时候来点？我不知道啊。我不会嗑瓜子，我今天去。什么色号？过一会儿阿星就喊一个。蓝色。女婿，来嗑瓜子吧。然后我不会嗑瓜子。谢谢一票。美瞳什么牌子的？忘记了。就是说变动了。天天从事错误对表面。
我不知真的道不会除嗑夕瓜回来了，除夕没回来。我从小都不会嗑瓜子。口红什么牌子的？现在口红嘴巴没涂口红。一颗，然后拿手拨开的那样吃，谢谢不会像他们这样。那个一票，谢谢阿布阿布的夜蝶，谢谢。我对我用了固色的，必须得用固色，不然我今天就已经绿了。下周六总选，染发吗？不染了。下周六。我是真的不会嗑瓜子。哦，你说到这个，我想下下周哦，吓死我了！我想怎么就下周六了。助演那个《青春的约定》，明明在台下大家都说好了，嗯，确实有点快，但是又不是很快的样子。8月7号，而且我本来想最近闲了，我就想可以回家了，但是因为台风。然后还有一些特殊情况不能出去，不能回家，不能离开上海。我看了录播，我才发现为什么只有我和阔叔在跳。我真的是看了录播才知道这件事情，我当时在台上我都不知道，我看不到他们。是我跟大家没有默契，就是说，真的，我完全不知道。我当时白眼只瞄到了郭爽在那里跳。谢谢九票。OK， 大家就是说我以为我怕我跳错了，然后我就 OK， 我在跳，好，那我们就一起跳。今天有好好吃饭，对。一回头大家介绍词什么介绍词？嗨，我是 SH48TMH2 的王毅。拿那个纸嘛，然后我就完全没有看到有什么不一样，完全不觉得有什么不对劲。我们一般总选是没有自我介绍的，就是就嗨，不就报一下名字，鞠个躬，然后你的镜头就结束了。看看当时蒋舒婷的表情，蒋舒婷什么表情？我当时完全没有，我说实话，我当时没有注意到蒋舒婷。因为在底下说好了。在底下说好了，我那张纸条是孙珍妮帮我拿的。我当时一回头，我在找孙珍妮。我会哭吗？我找珍妮，当然一定会哭啦。我就赶紧找珍妮，我说纸，快给我。开玩笑的。完全没有注意。现在我就可以哭。打了个哈欠，我就热泪盈眶。在干嘛 ？Sorry， 弟弟。急的，我当时纸都掉了。谢谢一票。你们屏幕可能看不出来，现场应该能看出来。现场我那个纸，我刚拿到手一滑就掉地上了，我赶紧下去把它捡起来。谢谢桃子皮，桃子波波动的99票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波波动。真的很慌，因为这块没排过，就只是大家知道要干什么，但是没有。我昨天没睡好，谢谢应援棒。直播睡觉。什么？你嘴巴会什么？嗯。怎么了吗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不会。怎么有什么问题吗？嗯，没有问题。他心动了。啊？原来是这样。以后不再玩这些了。谢谢一票。有那么一丝丝的强行，是我心动。不是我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我的心不会动。你最好说。除了对动漫热血澎湃，不懂他们二次元的人。
吃点什么饭来看看。对你们什么心动吗？我自从接了头发以后，我头发老是看起来就像很方。谢谢小木的快乐星球的巧克力。对你们可不能心动，谢谢玫瑰花。这样。赶快过路抓紧，说这什么么都多是人，假我要的。是都心动了，那我的心就不是没了吗？后面的富士我山在努力没的有控天制赋我在自线。己。没有，不是。饿。有没有觉得我发色现在真的是越看越好看？怎么为什还么谢安静谢？了？谢谢九票。场面突然变得安静起来。谢谢一个会舞的掌的巧克力。谢谢小夏的奶哪茶。是海王发言？谢谢小夏的棉花。不，倒是不会一天一个色，但是呢，肯定会你洗一的次遍四的。周美女有那么多，但是好像只谢谢偏平偏庸看中的了我，恩爱过后，谢谢一票。伤不起真。你在干嘛？我在唱伤不起啊，我想你想你想你想的昏天黑地。电话打给你，美女留在我怀里。美女就在你怀里，我恨你恨你恨你恨到心里决性堤，决哦，堤。血滴，代入了，真是个渣男。是谁呀、啊？哎呀，突然想不来这个。这不会是讲书题吧？又有人在瞎带节奏。他这个表情是什么表情？这你们都能来想呀、啊，起一来起啊？带节奏。牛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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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只对大家心动哦，这什么表情？谢谢咖喱的九十什么九意思？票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。留一点头发挡挡脸，显得你小。这样吗？谢谢九票。太不可见了。每天都会被网幽默，好幽默呀，网幽默。我外婆她说我之前她说我发型不好看，就是说我以前特别喜欢留个遮脸毛，很厚很厚遮脸毛，大概这么厚吧，啊，好了，这样，在这边遮颧骨用，然后我就这样子上公园，还是短发。对，2019年的时候，算了，我现在脑子里没话，都就这是样。然后我外太婆好说说了。：“你不要再留这个发型了，跟个水滴一样。”她说脸型像水滴。就很伤人，你们知道吧？然后后来我就这样子。我刚看到一个弹幕说你在 H 队公演紧张吗？原来你不是 H 队的。请问你就是说几岁了？我当然不是 H 队的，我是 H two 的，知道吗，爷爷们？我们是我没有 H 带 two。节奏，我什么也没说。爱吃兔兔。谢谢周诗雨是我老哥的一票。
对，不是，我也不是故意的啦，是它自己掉下来的。好，我已经喷了很多发胶了。先你们两瓶，待会儿我再念一遍。我已经喷了很多的发胶了。这个土豆吧。过年的时候外婆啥？嗯，土豆真好吃。谢谢王姨的土豆。啊？不是你点的吗？是我点的，啊、可是你说土豆真好吃。谢谢王姨的土豆，我是种土豆的，然后送你的吗？谢谢王姨点的土豆。多好哭！我才20岁吗？是啊。羡慕吗？土豆最好吃。不知道怎么做的很好吃。没事，口红吃完了还可以补。土豆。你才13，哎，喂，好，我90。其实我90岁了，宝宝们作业写好了吗？我是认真的，就是暑假也差不多快结束了，是吧？馋死你们，吃不到，吃不到，哎。谢谢一票，还有1个月，哦哦，好吧。快去点外卖吧，谢谢。对，大家都很小。果然把口红吃了，没关系，我再补一点。好吧，换个话题，换个什么话题呢？嗯，那大家在我们星空里面最喜欢哪首歌？就是说，你永远是吧？那我也是啊。哎呦，这么喜欢我们的 UNIT， 哎呀哎呦，我也喜欢。我喜欢死。怎么我都能看到？我就喜欢奶奶。我们在。你们已经聊到奶奶了吗？其实你们已经就是聊得快到我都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。说实话，你们知道吗？这首歌的 demo 哦，叫我奶奶哦。最初的一版 demo。它这个调是比这个要再高3 key 的。好，我们换个话题。很高。就是。换一个什么话题呢？主歌还能唱得了，副歌，尤其是到后面飙高音的地方，完全唱不上去，因为它真的很高。对。然后是后来觉得实在是唱不了，所以我们。我看哦。就把它降3 key。说说王毅身上的5个优点。谢谢一只蟹壳的99票，谢谢蟹壳，谢谢。谢谢 SYY 黑黑的9票，谢谢。我那个高音，嗯，你们真的觉得唱的还行吗？但我觉得我唱的，傻白甜，傻白甜。这我就不开心了。以后有机会跳音乐带，终极任务千秋乐。高富帅，把富拿掉好吗？谢谢董大师的巧克力。
的钱一定会把我所有的东西都跳过的。可以。嗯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可以的。谢谢一票。但至于什么时候签秋乐，就以后再说啊。还早。还早。体贴。这我就爱听了，确实我是挺体贴的。比如呢，你说说我为什么从哪里看到我体贴了呢？谢谢一票。为了看这个演播的跑步，好了，把刚才那个话题带走。神龙就是。所有定位的都会跳。谢谢巧克力。这就叫神乐。我千秋乐天，一定会神乐。哒哒哒。找一下丢丢，好自己撩一下下面那个帘子，看看丢丢在不在。谢谢结婚的酒片。在吗？不在。哎，这个小东西今天居然不在这。我是觉得吧，我找一下他。写 ID 不要太那个什么，我又不是傻子，哦，啥都念。丢丢，丢丢，这猫不见了。哦，我知道怎么找他。他看不到。这有个红外线，拿这个东西说引用一会儿，说不定能出来。哎，他今天不在衣柜里，也不在那个，去哪儿？我在这个房间扫射一圈，我相信他一定会看到。丢丢。他不会去厕所吧？你要去厕所吗？不可能。垃圾桶里有没有？可能。丢丢不见了。烤箱里有没有？不见了，丢丢丢了，我的丢丢不见了，我的丢丢丢了，让你每天到晚管他叫丢丢，哎，现在谁还记得他的大名叫不丢呢？谁还记得？真不在这里。那天王一跟我一说，我才发现原来他，哦，他大名叫不丢，谁还记得？丢丢。谁还记得？我一下就走。没有。咦。天哪。这猫真丢了，丢丢，不丢，不丢。我每次拿吃的什么的都引诱不出来的。哎呀，小猫消失了，没有跑到外面。没有啊，因为我们刚才就没有人进来，怎么会跑到外面？而且他刚才还在这儿。对。他是不是在某一个角落睡着了？我觉得他也许不是睡着了，就是躲起来了。然后你在找他的时候，他就是在某一个角落里看着你。他之前就这样。窗帘后面，我已经在这个房间用这个红外线扫射了一圈了。他会翻窗吗？跟你们说个很那个什么事情，就可能没有窗，还翻窗呢，哪来的窗给他翻呢？算了，不见就不见吧，真很奇怪。那那小老鼠呢？丢丢最喜欢的小老鼠。丢丢。穿墙了。原来是隔壁，是隔壁，两位太激动了。哎，真不见了。嘿，完了，有人，大事不妙了。不丢真丢了啊，丢丢真丢了啊，没了，有没有开玩笑啊，丢了啊，就是说。丢丢丢丢丢丢。
我不会把它关在柜子。自己进去了，呀，宝宝，哎，哎呀呀呀！你知道我们刚才柜子一打开就在里面。哎呦！谢谢丫丫的99票，谢谢丫丫，谢谢你。听说过，我倒也想出来，但是我出不来。呀呀不不不不，所以他刚才自从你直播开始，他就一直在你柜子里待着。应该是。一毛钱。谢谢9票，他有时候也会自己进去。他就是自己进去的。没有，谢谢你的柜子现在只有这么一点小缝。没有，他就是自己进去的。不是，你的柜子的缝那么点还能钻得进去？但之前他自己进去的，哦，谁知道他在里面呀，啊？丢丢没有去，这还小，还小呢。谢谢应援棒。猫是水做的，但是那柜子缝就这么大点，它头盖骨都没这么小，它再是水做的，它也进不去。他不是被迫的，他可是自己跑出来的。哦，他是，谢谢一票。不要把他这个，不要把这个。谢谢小颗粒。吃个土豆。谢谢一票啊，又吃土豆。没有土豆跟我什么关系啊？是你，谢谢王一的年糕。谢谢王一的年糕。谢谢9票。我像是王一，像是年糕是我们新出的一个礼物一样。哒哒哒哒。一会儿见，你跟谁一会儿见的？是吧？药水哥，因为他刚刚说他是种土豆的，我说为什么？种太少了，妈的多种两个。嗯，我们丢丢现在不做局。谢谢在暗恋伊藤胖。看了唐老鸭，可以啊。伊藤胖头鱼，你在吗？有人暗恋你。他在睡觉。年糕更好吃。这嘴巴怎么？最近没有长高，我是已经不会再长高的类型了，已经成年很久了，好吗？饿了。我还以为这个猫要走过来跟我好好的，结果伸了个懒腰，走了两步，接着躺下。那我一吃起来，我就不会说话。把这个。嘴巴里正疯狂的分泌口水。咦。好，知道了。王一吃东西的时候，王一嘴里就没有口水。我不吃饭。嗯。迷之角度，哎呀。
丢丢给你们看宝宝。有点丑哦，一脸震惊。哦，年糕好吃。丢丢。这一条卡，真正一卡的。给大家亲亲。老是舔人的手，哎呀，真的有点硬。哎呀，隐私部位。吃一口它。不要逼你舔妈妈。哎呀。角度有点奇怪，把弹性遮住。哎，谢谢小板砖的权杖，谢谢你，谢谢那个小板砖。房间最近有点乱，是很正常的。谢谢一个朋友的99票，谢谢谢谢。忘了、哎。不能 ，no no。丢丢是对。好静适合去当一个美食家。烟花，放纵吧。哎，丢人，把自己藏起来。下场公演有点大，只是我那场刚好忘了而已。被干到了。有小猫来找我，找不到，只能找到一团一堆乱衣服。六。六六。我不吃了。一点不听。吃的少，因为我下午，哎，我下午吃的食堂其实不是。嗯，给你们看我的那个，还在这儿，还看不到。嚯、哦，哎，我真的是什么都是蓝色的。抓到。但这个买的蓝色只是刚好凑巧买。就前两天，我突然觉得我的臂力需要练一练，然后我就练起来。这么轻，哪儿轻了？谢谢9票。来，让阿姨给你，让姐姐给你亲个腮红。
我们都是要从最基础的开始练的，我不知道他多少，他没写。呀，手机又掉了。别动了，姐妹，救救救救我，救救我的手机。到几点？现在是10点，怎么老有人这么在意我到底几点关直播呢？你们要有什么大事吗？大家一般都几点睡觉？我其实觉得大家好像都挺晚睡的吧，啊，也有可能不少。一般不睡觉，哇，那你好牛。3点，嗯，像我的话，今天必须得早睡，因为我太困。对，昨天没有睡好，因为停电嘛。中途就我是昨天早上才睡，不，今天早上。冰箱还好吧？你跟王毅一起睡。这话可不能乱说。哦，对了，差点忘了一件事没跟你们说，就是我到时候我又接了两个助理，像是在接通告一样，接了两个助理。是29号的。丢丢新照，嗯，可以，过段时间吧。你和丢丢一起睡。大家都早点睡吧。我今天晚上约了人跟他们一起玩一个月前买的大富翁，但是当时买来之后，确实啊，梦里面什么都有。我们就开心光亮，他们也在旁边，完全就说一个大没时间玩，所以今天终于可以有空赶紧把它玩一下。希望今天就是可以当地。我没有助演，我助演就是昨天为什么要送花。本来郭爽也让我去的，然后后来我以为沈苗的是让我干嘛呢，我就跟他说我帮沈苗要那个一下，然后他说那他就没找别人了，谢谢一票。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化妆的，而且万一我们一个一激动，好的，太过分了。那一下是什么？我不告诉你。谢谢一票。丢丢，你脸上怎么会有口红？不会是我刚亲的吧？播到10:28。可是我嘴巴没有口红啊。
好近，你刚刚亲他了吗？没亲，他脸上有口红哎。你看我刚嘴巴上都没有口红，我刚在吃年糕，还有你的土豆。你们坐正吧，对吧？我刚才吃年糕土豆，我的口红都被吃完了。看不清，看到这里有一坨红红的吗？就他脸有一点点。在他的腮帮子上。感谢自己，就像他三妈妹妹的一样。我是在替他的粉丝说话，不是代表我。谢谢一票。哎，哼。我哪里？我很正常，我很正常。那也不行。丢丢。谢谢一票。想去日本玩，就是想去动漫的家乡。谢谢不合格的一票，谢谢。为什么要看手啊？嗯。我给你一个表情。笑死，同步哎，我们俩，正好一个左一个右。怎么这么好笑？TTL 什么，别随便乱发好吗？我们只是普通的兄弟。谢谢应援棒。谢谢九票。谢谢九票。丢丢没有老公。我单方面。谢谢九票。我的猫先跟丢丢就是说结个娃娃亲啊，单方面宣布。手机要没电了。我有多少手办？我没有数过。对，包办了，包办了。网易为什么叫苏州甜心？你好像做采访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为什么？苏州最甜的心。我太甜了，可是还有人说我盐。王毅是齁咸，而不是齁甜。哎呀，我也要没电。嗯、他瞎。我
我也要关直播，我手机也要没电。我在消化，不是肚子饿的。什么？拜拜哦。谢谢九票，拜拜。晚安。